我跟着舅舅跑了1年多的山，出钱、出力、守夜、抬货，苦没少吃，险没少冒。这1年，他靠列队挣得盆满钵满。可嘴上答应过我的分红，到现在连个准数都没有。今天酒席上，我就问他一句，他要还认这份情，回封建的门路，我就和他分享；他要是不认，那就各走各的路。奎叔，敬您！还是奎哥有本事，跟着奎哥才有肉吃。舅，这1年跟着你，我学了不少。这杯酒我敬你。行了，坐吧。今年咱们狩猎队效益不错，分红的事儿。分红？当初你亲口说的，我出本钱，你带队，年底5-5分。陈爷，你是来跟我算账的？舅舅，这是我们说好的。线路是我找的，渠道是我跑的，你就是个跑腿的，没有我，你连上山的资格都没有。舅舅，当初你列队刚散，手里没钱，是你亲自上门求我爸妈帮你一把，还亲口说年底5-5分。要不是念着这份亲情，谁会把棺材本掏出来陪你赌？你家那点棺材本连过垫脚都不配，还想分红？舅舅，你当初可不是这么说的。想要分红是吧？这儿就是你的分红。舅，你打算毁约？毁约？你不过跑了几趟腿，也配要分红？赏你个猪脚都是给你的脸了。都给我听清楚，从今天起，陈野被狩猎队除名，我今天就把话撂这儿。离了我，你这辈子都别想靠这座山吃饭。陈野，你反了！这猪脚，你自己留着吃顿好的吧。都给我听清楚，以后村里你谁敢帮助他，就是跟我周万奎过不去。我要让他在这片山上活不下去。好，周万奎，从今天起，我们之间一刀两断。你，阿野回来了，快坐，先把饭吃了，别饿着。村里都传开了，说今年狩猎队赚得盆满钵满。你舅舅分了你多少？说好的分红，他扔给我一只生猪脚，我给他砸回去了。你这1年天不亮上山，后半夜才回来，你舅他怎么这么没良心？真不是东西，欺负人也没这么欺负的。爸，你现在过去，正好碎了他的心。他巴不得把咱们家一脚踩死，那我也不能看着你让人踩到泥里。你这孩子受了这么大委屈，回来还一句都不说。妈不怕你挣不着钱，妈就怕你在外头受苦啊，还没人心疼你。这是爷爷留下的书，这上头记着一个能让我翻身的地方。回风剑。阿爷，不行，那地方进不得。你爷爷说过，回风剑吃人，10去9不回呀。那不是寻财的地儿，是拿命换财的地儿。这条路不能走。爸妈，我不是赌气，要是没把握，我不会把这本书拿出来。爷爷把兽道、风口、药草、落脚点都记下来了。我这1年跟着周万奎跑山，也不是白跑，我心里有数。我不想再跟着他了，我要单干。可你一个人怎么闯？不是一个人，赵家兄弟也一直受他压着，我去找他们，3个人进山，有照应。他不是认定离了他，我陈野就吃不上这口山饭吗？那我就靠我自己，闯出一条路给他看。你拿着这些装备，该买就买，绳子、夹子、药一样别省。在外头饿了就吃，累了就歇，家里再难也撑得住。你记着，人回来才是头一件。爹娘没本事给你铺路，可你要真想闯，家里砸锅卖铁也给你拖着。爸妈，你们放心，该是咱们家的，我会一口一口挣回来。晦气！别往我家门口站！他还敢出来晃？周万奎放了话，谁帮他，谁以后都别想进山。
那也怪他自己，敢跟周万奎翻脸。周万奎，你给我等着！叶哥，你来的正好，我们正想去找你。昨晚那事儿，我们都听说了。周万奎做的太绝。大牛、二虎，我知道有个地方能让我们翻身，我是来找你们跟我一起干的。叶哥，你亲自来邀请我们，是看得起我们，但是回丰县不是别处，那地方一脚踩错，真可能回不来。有了我手里这本笔记，回丰县不再是险地，而是一座未开发的聚宝盆。你们跟着他，一辈子都只是个抬货的。跟我干这一趟，输了是我陈野的，赢了咱们自己立锅灶，自己当家。干！我早受够周万奎那副嘴脸了。怕，我是真怕。可比起一辈子让人压着，我宁愿拼这一回。那就从今天起，咱仨一条路。哟，还真凑出3个不要命的。不过，就凭你们也想上山，听舅舅一句劝，这山里的东西不是你几个就能吃得下的。陈野，你要是现在跪下来给我磕头道歉，我可以考虑赏你一口饭吃。周万奎，你做梦！大牛、二虎，我们走。回头让某些人睁大狗眼看清楚，这山里的饭，咱哥几个能不能吃下来？好，野哥，我听你的。奎哥，要不要我带2个人提前去山里盯着？用不着，山里的规矩多着呢，哪年山里头不死几个人？陈野，我等着给你收尸。野哥，这哪是路？这分明是往阎王殿去的鬼门关。人不敢走，货才值钱。这地方摔下去连骨头都找不全。都把绳子系腰上，贴着山走，别看下面，只看我的脚。二虎，别乱蹬，顺着绳子往沿边贴。我刚才真以为回不来了，野哥，要不我们回去算了。现在回头，前面的苦就白吃了，而且回到村里还要被周万奎欺压，我们绝不能退，就是死也要死在前进的路上。不能扎这儿，这儿背风，有石头挡着还不行。这地方是兽道，咱们睡下去，夜里就成送上门的肉。往上挪10步，扎在老松根后头，风从沟里卷上来，味儿会被吹散，下面的东西闻不真切。野哥，有了老爷子这本狩猎秘籍，我们就有保障了。我带你们来是发财的，不是来喂山里野兽的。明天翻过那道石梁，就到回丰县外沿了。野哥，这地方看着就邪，我总觉得底下有东西盯着咱。右边是死沟，雾压着不散，进去就转不出来。跟我走左边，贴黑石，不要踩青苔。路塌了，跑！二虎、大牛，往左侧跑！野哥，我们活下来了。这就是鬼门沟。村里人怕它，才叫鬼门沟。我爷爷在书里叫它回丰县。咱们真到这儿了。从现在起，我们要开始崛起了。野哥，这沟里真有大货。有没有大货，试了才知道。走，进去布置陷阱。这里有货，个头还不小。大牛下夹，二虎挖浅坑，脚印扫净，草拂回去，别留人味儿。这鬼地方真能出货，
人不敢来的地方，才藏得住好东西。好嘞。就看今晚了。这咋啥都没有啊？这不可能啊！白忙活了。一晚上了，连个响都没有。野哥，要不回去吧，向周万奎认个错，总比在这儿熬死强。粮快见底了，火也撑不了几天，再耗下去，货没见着，人先撑不住了。难道爷爷的书真错了？不是书错，是咱们错了。再赌最后一回，不成，我带你们下山。中了！开张了！这猪崽子都比外头的横。野哥，大的来了！这东西能撞死人，撤吧！野哥，保命要紧，撤！他盯上我们了，现在跑谁都跑不掉。我们熬到这一步，被头猪吓回去了，还拿什么翻身？二虎！大妞，带二虎推开，他交给我。大妞，砸他左眼。二虎，把套绳给我。好。野哥，压住他，快！野哥，压住他，快！野哥，小心！给我死！周万奎压不住我，你更压不住！周万奎，这山里的饭，我陈也吃定了。野哥，这一回咱们真的要翻身了。野哥，我现在就想回村，把货往村口一摆，看周万奎那张脸还往哪儿搁。不能回，不，为啥？周万奎敢放话封我，就一定会盯着我。咱们原路回村，这两头货一定保不住。咱们拿命换的翻身机会就被周万奎一把掐死。那咋办？翻北梁，绕官道，直接去清水县，还翻一座山，咱这腿都快不是自己的了。村里只认周万奎，县城才认货。这批东西不该卖给熟人，该卖给识货的人。走！该死的周万奎，你给我等着！野哥，我现在信了，挣钱真不是人干的活。能把腰压弯的，往后才能把头抬起来。到县城了，走。哟，这猪可不一般，这大的怕是深山老林里才有的货。东西是好，就怕他们守不住架。货倒像样，可山里抬出来的，谁知道干不干净？两头一块，50，爱卖不卖。50？你怎么不明抢？不卖拉倒，这县城里除了我，谁敢收你们这来路不明的山货？个头是大，可野猪肉又柴又腥，收回去还得费人收拾。60，我算是给你们留脸了。60不少了。外乡人
见好就收吧，再拖下去怕是一文不值。叶哥，要不先出了吧？咱人生地不熟，真砸手里就完了。这不是出价，这是看咱们没门路，想把咱们拿命换回来的东西，按白菜价抄走。都让让。这两头从哪儿弄的？山里。这两头我全要了，价我按好货给。全要。青松公野猪280，小野猪80，一共360，现结。360啊！这价可不低啊！刚才谁说50来着？这脸打的可真响。多少？360，真是360。我跟周万奎跑那么久，从没见过这么多现钱。叶哥，咱真翻过来了。这不是翻身，这是咱们用命换回来的一口气。以后再有这样的货，直接来红星饭店找我，我的价不亏你。记住了。三位面生啊，第一次来清水县卖货就把动静闹这么大，有事儿？在清水县卖货不先拜码头，你这钱拿不稳。卖的挺热闹啊，在清水县做买卖不先拜码头？拜啥码头？这是我们拿命挣的，拿命挣的也是清水县的地，这钱得先过我的手。你敢碰一下试试？小子，你货是卖了，可你人还没站住。站不站得住，轮不到你说。钱在我手里，你够胆就来拿。你他妈松手！我这手一松，你这胳膊还抬不抬得起来就难说了。这山里来的手劲真狠，麻三这回碰上硬茬了。你敢在县城动我？你敢伸爪子，我就敢剁。咋了？刚才不挺横吗？麻三，你胆子不小啊！红星饭店刚收的货，你也敢拦？沈老板，我就是跟他们讲讲规矩。规矩？这钱是我红星结的，你伸手拿这钱，就是冲我来的。沈老板，这县城也不是你一个人说了算，至少在这条街，我说的话比你那点脏规矩管用。现在带着你的人滚！行，今天给沈老板一个面子。可小子，你记住了，进了县城，不是每回都有人替你挡。你也记住，下回再伸手，我废的就不是你面子了。哼！你胆子够，手也够硬，可在县城光硬没用。我知道，所以我来送货，不是来抢地盘的。行，3天后你再送一趟货来，货稳，价不会亏你。人要是也稳，咱们再往下谈。真还要我们送？我认货也认人，但只认一次，不算认准。3天后我到。我要的是能上桌、能撑场的货，不是山里一时撞大运。你放心，我既然答应来，就不会让你白等。这真是咱挣的，我活这么大头一回见这么多钱。拿着200。你干啥？不行不行，这不成，我们就跟着搭把手，哪能拿这么多？进山不是我一个人进的，抬货不是我一个人抬的，这钱本来就该分，以后还要一起干。现在就开始算那么细，后头的路还走不走了？我跟你们说句实在话，今天这点钱不算啥，3天后再来一趟，往后每个月来几趟，这才叫钱。野哥，以后你让我往哪儿走，我就往哪儿走，我这辈子就交给野哥你了。那就别推了，钱拿着，先把家里安稳住，后头跟我进回风涧。买东西啊，来，里面看，里面的货新。上回这孙子还嫌咱穷，眼皮子都不抬。人看衣裳，狗看事，别搭理他。我要盐、火柴、绳索、夹子、止血药、铁钩，待会儿来拿。加打2把短叉，1把小刀。打这些干啥？要进深山？回风关，那地方邪乎，能进去的人不多。
别人进不去，不代表我不行。叶哥，咱这回真要狠狠干了。不是狠狠干，是得赶在别人反应过来前，先把路占住。你是说周万奎？他今天不知道，不代表明天不知道。等他回过味来，就该伸手了。所以，咱得先回封建，赶在他动手前，再狠狠干一票。又进山，这小子真不怕死。怕啥？人家现在县城都卖上价了。野哥，你听没？连他们说话都酸了。让他们酸，咱们只管挣钱。野哥，看这印子，大的吓人，不是一头普通山猪，是老货。老货！领山的野猪王，这种东西轻易碰不着，碰着了就值大钱。那能拿下不？能不能拿下，得看他先撞上谁。奎叔，陈野前在县城把那2头货卖了大价，卖了多少？300多。听说县城饭店老板还约了他3天后再送。不可能，那小崽子哪来的这本事？真的，街上都传开了。我前脚把他踹出去，他后脚就想踩着我往上爬，做梦！去，给我盯死他！他从哪条路下山，把货往哪送都给我摸清。要是摸清了呢？他不是想翻身吗？我就让他连货带人一块摔回泥里。野哥，真有大家伙！我的娘，这也太大了！这玩意儿能撞死人，怕就对了，这种货才值钱。套上了，套上了，拉紧，别松手！野哥，真让咱拿下了。这头不是卖肉那么简单，他能把咱们的路往前再推一大边儿。野哥，你咋还分这么细？好东西不能混卖，尤其是第一次，得让沈乔月看见咱手里不只是有货，还有门道。那咱赶紧下山。不急，周万奎这会儿8成已经在路上等了。按我说的来，大牛，你带真货走小河岔，到老油树口等。沈秋月的人会在那儿接。二虎，你跟我走大路。你早跟沈老板说好了。县城那种地方，光会打猎不够，得先学会防人。给我拦住！野哥，真让你说中了。一群拦路抢劫的畜生。陈野，挣了点钱，就真不知道自己姓啥了，把货放下，不然今儿你别想过去。舅，你是真急了，连脸都不要了。脸？我先把你的路断了，再看你拿啥跟我讲脸。这不对呀！真货呢？你等的是货，我送你是风。我的天，这么大的货！怪不得他让我亲自来，这回的货不一般。你耍我？是你先动的歪心思，我只是让你吃个空。守半天，连根猪毛都没摸着，舒服不？舅，差不多得了，再闹丢人的就是你了。陈野，这事儿没完。沈老板，这猪王上桌肯定得炸，这獠牙都能当摆件了。陈哥，喝口热的，这一路辛苦了。这人上回还翻白眼呢。货到了。不光货到了，你这人也比上回更让我高看一眼。沈老板，这不是一般的野货，这是能立招牌的货。你送来的这几趟肉已经把红星的生意带起来了。这2天，客人进门就问一句，还有没有回封建的货？真都问咱的货？不光问，有人点名要，有人提前订。再这么下去，回封建3个字就不是山里的地名了，是桌上的招牌。陈野，我不跟你绕弯子，从今天起，红星饭店跟你签长期供货。长期？真签啊？真签，3天一送，价按好货走。这头野猪王我给你算500，另外再给你们500的定金。我就没见过这么厚的钱，野哥，这么多。我也有话，货我保，量我尽量稳，但有人在动我的货路，你不能当没看见。从今天起，谁动你的货，就是跟红星过不去。那就签。签。野哥，我是真跟着你翻身了，以前我想都不敢想。这才哪儿到哪儿。今天是第一步，以后你们拿的钱只会比这更多。奎哥，货没接到，红星还跟陈野签了长期供货。签了，那个小杂种他也配？不能让他这么起来，
这让他站稳了，以后谁还把咱家当回事儿？急啥？我就不信他回回都能这么顺。这笔账我早晚让他连本带利吐出来。陈野，你这条路要是走通了，就不是卖几只山货这么简单了。那就接着往前走，谁挡路，我就先谁。野哥，这回可真发了，长期供货啊！咱明儿再进回丰县狠狠干一票，这钱还不得跟流水似的来？我活这么大，头一回觉得这山能给人下金蛋。对，趁沈老板那边正认咱的货，狠狠干他10趟8趟，咱还愁翻不了身。野哥，咋了？签了长单，你咋还不高兴？高兴归高兴，可你们真以为这路能一直这么顺？啥意思啊？山货不是地里苞米，不是你想收就有。天一变，山一封，货就断。再好的回丰宴，也经不起咱们这么回回掏，年年打。可咱现在手顺啊，趁手顺不就该狠狠干？狠狠干，挣的是快钱，不是活路。再说了，周万奎会眼睁睁看着咱一直顺，他这回没咬着，下回呢？下回呢？路要是只靠命顶着，早晚得塌。活捉驯养，留种分栏，开始。养，一直拿命进山，只能挣命钱。真想翻身，得把山里的东西养出来。叶哥，你这不去进山，搁家里折腾啥呢？这画的看着像猪圈啊。不是猪圈，是养殖场。啥玩意儿？养殖场？以后不能只靠打，我要养。养？野哥，你没发烧吧？山里的东西那么野，还能弄家里来养，那不是瞎折腾吗？我说句实在的，咱好不容易才攒下这点本钱，真砸进去，万一全养死了，前头不就白拼了？打一头卖一回，养成一窝能卖很多回。现在咱手里值钱的不是一头猪一只货，是浑丰县这条线。啥意思啊？意思就是别人没有的咱有，别人打一回就断，咱要是能养出来，以后就不是碰运气挣钱，是稳稳当当出货。有事？我想换条路子，不再进山打猎，打算改成驯养野物。你打算驯养回丰岳的野味？没错，靠捕猎为生，货源飘忽不定，唯有驯养才能走得长久安稳。我所求的从不是短期赚几笔快钱，我是想把回丰县这条货源路子完完整整攥在自己手中。你这步迈得不小，可你要是真养成了回丰宴这3个字，也就不只是山里一个地名了。所以我来找你，单子得继续稳，手续和门道你帮我探一探。订单我继续给你留，手续我帮你问，真要需要懂行的人，我也替你找。可陈野，你得想清楚，这一步迈出去，要么起事，要么砸锅。只要这条路能走通，砸锅我也认。好，那我就陪你赌这一回。陈爷啊，不是叔不帮你，你这养的是山里的野东西，真跑出来伤着人，我担不起啊。对对对，这地你还是问别人吧。啥担不起？说白了，不就是怕周万奎吗？野哥，地都租不着，这厂子还咋开？没事儿，我有办法。奎叔，你这话一放出去，村里谁还敢把地租给他呀？那小杂种想在村里立位子，他也配？前头他卖货，我还能让他钻个空子，现在他想在村里扎根，没有我点头，看他怎么办。没了地，我倒要看看他拿啥养。野哥，咱这是上哪儿去？找地。这不是你家后山那口旧窑吗？这破地方能干啥？窑洞挡风，荒坡能围栏，离家近，好守。这地方不用看谁脸色。哇！地不给我，我就先拿这儿起步干。我就不信了，没他们那几块破地，咱还活不成了。对，破是破点，可收拾收拾未必不能用。别人不给路，我就自己把路踩出来。这回不打大的了，你准备这些
网、笼子，你这是要抓活的？对，第一窝种得先弄回来，活的才能养。大的我敢拼，可这小崽子比大的还邪门，护崽的母猪疯起来不要命。护崽的母猪最疯，一个弄不好，人都得搭领头。这回拼的不是蛮，是细，打死不难，活戳才难。就在这儿，幼崽没跑远。真有！坏了，母的回来了！二虎，别慌，照崽子，大牛起身！我的娘！我魂儿都快让他撞飞了！野哥，这回总算成了吧？咋不吃啊？好不容易活着弄回来的，他们别再把自己撞死了。抓到不等于养活，带回来不算本事，让他活下去。陈爷真把那几只崽子弄回去了。奎叔，那我咋整？还能咋整？今晚就去，能偷走就偷走，偷不缴就把圈栏给我掀了。今晚就去，能偷走就偷走，偷不缴就把圈栏给我掀了，把那几只崽子弄死。别打！我错了，半夜来摸圈栏，你还知道怕？行啊，这是偷不成，还要下死手啊！我就是路过，你路过还带迷药。七，我还得把账做实了。写，你们不光3个半夜潜进圈栏，想偷幼崽坏圈栏，是谁让你们来的？也给我写清楚。我不写，不写我就把你们送到派出所去，让全村人都看看你们德行。我写，按手印，滚回去，告诉周万奎，再敢碰我的圈栏，下回我就不只要这张纸了。外头的贼算是防住了，可这几只小祖宗不开口，才真要命。程爷，你把山里的野东西养村后头，安的啥心？这玩意儿要是跑出来咬着人咋办？祸害庄稼咋办？你这是拿全村人的命冒险，放你娘的屁！让他说，我说错了，这玩意儿本来就不该养，你自己想发财，别拖全村人下水。既然你这么懂，那你说说，我这圈栏哪儿最容易跑出来？咋的？刚才不是挺能说吗？还是说不是你自己懂，是有人提前教过你该咋闹、咋喊、咋拿话压我？你少胡扯！我就是替大伙说句公道话。替大伙？你连我圈栏朝哪开门都不知道，你替谁说？不是，我是说周啥？周万奎让你来的？不是，我不认识他，我就是听人说的。你不是替村里说话吗？那你张嘴先想到周万奎。闹半天，真是周万奎在背后使坏。自己村里的事儿找外村人来搅，这也太脏了。这都几天了，他们咋还不吃啊？我宁愿在进山狠狠干一回，也不想在这儿干瞪眼。再这么熬下去，前头的钱功夫不全白搭了。不对，书上写的是法子，可活物吃的是杏子。他们在山里闻惯了草根泥味儿，你现在给他上颜料拌糠，他不认这口。那咋办？减盐，加草，加山根，顺着他们的性子来。你们俩退远点，别盯着，你越盯他越不敢动。他动了，野哥，他动了。吃啊！嘘，野哥，他真吃了。只要开了口，这场子就活一半了。奎叔，陈野那几只崽子真让他弄开口了，您看这事咋整啊？废物，那一个个全是废物。今晚你再去一趟，把那几只崽子给我弄出来。奎叔，我真不敢了，
上回让陈野待个正着，认罪书都写了，手印都按了，那张纸还攥在他手里呢。非我让毛头小子吓成这样！我真不敢了，你就是打死我，我也不去了。行，你不去，那我就换外头的人去。狗东西，真敢来！谁让你们来的？没人，我自己。不说，是周万奎，是他给钱让我来的。老狗，真是他！陈爷，人抓了，事儿也问明白了，可这点事儿还真摁不死周万奎。你要是愿意，让他赔钱赔礼，当众道歉，再保证以后不阻挠你搞养殖，这事儿更实在。就这么算了，我还想狠狠干他一回呢，这不是太便宜他了？这点事儿搞不倒他，真硬拧，最多让他疼一下。可要是让他当着全村赔钱认错低头，丢的就不是几块钱，是他那张脸，是他在村里压人的威风。我要的不是他疼一下，我要的是他以后在村里再也没了以前的威严。这回是我不对，以后我再也不拦陈爷养东西。舅，这回我是给警察面子，你要是还不死心，下回掉的就不只是脸了。野哥，这要是真养成了，咱们以后就不用拿命换钱了。以后咱挣的不是豁出命换来的急钱，是靠手里这些东西一点点养出来的长久钱。这批养出来的货真不一样，看着更精神，收拾的也干净，肉色正，纹理细，要是下锅还稳，那就真成路子了。嚯，这味儿可真正。野货有冲劲儿，养货有底气。你这不是一条货路，是2把刀一块出鞘了。野货能抬价，养货能脱量。高端席面用野货撑门面，常规大席用养货保稳定。2条线一搭，回封建这3个字就不只是卖货了。我明白了，以后咱不光能卖稀罕，还能一直往外送。对，以前我觉得咱就是卖肉，现在看着像是在卖名头了。名头一起来，盯上的人也就来了。你这几批货一稳，消息已经散出去了。除了红星、清水县另外2家馆子都在问，人都追着咱跑了。不是追着你跑，是追着回封建这3个字跑。以前咱防的是村里，往后怕是得防城里了。侯老板，最近不少馆子都在问一口山里的货，叫回风剑。回风剑，听说是个山里小子送的，红星那边认得紧，别家现在也想拿。山里来的也敢把买卖做到我嘴边上？侯老板，这个陈野最近窜得快，红星认他的货，别家也跟着问。听说现在不光山里野货，连养出来的货都开始走了。再这么下去，馆子那边怕是都得认他。认他？一个山里钻出来的，也配来抢我盘子？周万奎那种货，也就会在村里扑腾。这城里的肉路，讲的不是谁嗓门大，讲的是谁手长，谁关系硬，谁能让别人端不稳这碗饭。走，我先去尝尝，看他那口货到底值不值我下手。侯老板，请。侯老板，尝尝，这2道都是回风宴的货。味不冲，香不散，这货倒是真有点门道。不然也不值侯老板亲自来这一趟。沈老板，馆子认货当然是好事儿，可这现成的肉饭，谁在端，谁在分，你心里也得有数。侯老板，我开饭店认的是货，不是谁的脸。沈老板，话别说太满，货好是一回事儿，路能不能一直走又是另一回事儿。那就各凭本事，谁货硬，谁留桌上，谁手脏，谁迟早翻桌。行，那我就看看这山里的货到底能在城里撑几天。侯老板，咋整？要不要先找人敲打敲打那小子？先别碰人，碰人动静大，我先动他的货，先把他那块招牌给我弄臭。
这就是回风剑货，咋看着没前阵子红星那批精神啊？味儿也不对，是不是前头吹得太深了？我也是按回风剑的名头拿的，谁知道这货一上锅香都散。狗日的，冒咱们名头，还敢拿烂货砸咱招牌，我掀了他摊子！先回去找野哥。野哥，人家都拿假货往咱头上泼脏水了，你咋一点不急？急啥？这事儿我早算到了。你早就猜到会有人冒咱的货？第一，正式签约的管子，合同早让秋月在工商那边留了底，谁是真拿货，谁是冒名，一查就清。第二，每一批货出栏、屠宰、切分，我都记了批次，留了样，哪天出的，哪批走的，全对得上。这又是啥？安记。我的娘，这啥时候弄上的？每块真货都有，肉眼瞧不见，灯一照就躲不过去。野哥，你这手也藏太深了。货一旦值钱，就一定有人想冒充，等人动手了再防，那就晚了。那现在咋整？我去把那些冒牌货揪出来。他不是想拿假货搞臭真货吗？那我就给他摆个台子，让他当着全县人的面自己露馅儿。野哥，我没听错吧？人家拿假货阴咱，咱还给他们搭台子？不把人引到台面上，怎么狠狠干臭他的脸？县城饭店老板、临县来打听货路的老厨子，我都让人通知了，消息也放出去了。侯晶晶的人8成会来。这回是真要当众见分晓了。对，真假，今天就分出来。这才叫回风剑货，香气足，口感稳。这口感咋跟刚才那块差这么多？这货不对，空乏散，根本不是一批东西。我的娘，这还能照出来？哪家馆子拿的货，哪天出的，哪个编号都在这儿。这都能对上。你要是想说这灯作假，那先看看你手里那批货有没有这记号。我们红星认的是货，真货，堂堂正正，假货别想往回风宴头上扣。拿烂货冒咱名头，你们也配？我说过，货一旦值钱，就一定有人想冒。可今天开始想冒的人，得先掂量掂量自己够不够丢人。货弄不臭，那我就把你送货的路一条条掐断。野哥，侯金发那边都盯上咱了，你还分啥货呀？正因为他盯上了，我才给他放饵。放饵？3天后有一批重要货要去临县，那边席面都排上了，一旦误食，我得赔大笔违约金。这不等于把刀把子递给他了吗？我不把他勾出来，咋狠狠干他那只手？哼！侯老板，消息放出去了，陈爷那边说3天后有批临县集货误了食，要赔大违约金。好，他既然敢放话，我就敢接。找人，找车，把他那条路给我堵死！来了，有人跟上来了。警察，我报过案了。就是这车，拦住！别动！我就是路过，我没干啥。路过，堵路，围车，拦货，你跟我说路过。野哥，那个新来的不对劲儿，老往料盆那边蹭，还老问咱啥时候喂，咋分赚。我去把他揪出来，这明显是来偷门道的。别急，他想看，我就让他看。啥意思？他不是想偷吗？我先喂他一嘴假法子。你这是故意给他看错的？对，他要是只看一眼就走，我就当没这回事儿；他要是记了，那我就等着他上钩。这狗东西真敢学，敢学就得敢挨坑。好啊你，白天装老实，晚上来翻盆。还真记了。谁让你来的？是侯金峰那边给了我钱，让我来偷门道。我就知道，又是那个老狗。你现在不光会干活了，你开始会拿人心做局了。他想偷我的门道，我就让他偷个够。侯老板，我照你说的法子试了，可这批货味儿不对，肉也泛散。不对，我看了半天，照着学的那套，
好像全是假门道。那小子比我想的还滑，我倒要看看他还能滑到哪儿去。侯老板这家是真往死里压。回风店的货是好，可这边便宜这么多，谁不心动？野哥，侯金发这是疯了，他这不是卖货，他这是想把价狠狠干烂。要真都图便宜，咱这边再好的货也架不住这么拖啊。那我就不跟他打烂架。秋月，帮我请人，县城到临县最有脸面的几家大酒店老板，我请他们吃顿不对外的饭。这味儿冲得正。这个稳，这不是一般山货，也不是一般家猪能出来的口感。回丰县不走烂价，以后只走高端路。野县台席面，养县保稳定。谁拿回丰县拿的不是一块肉，是招牌，是牌面，是客人进门点菜的底气。单独列品，单独上牌，长期供货，谁先签谁先稳。这货不该跟普通肉一个价。对，这玩意儿做出来能抬客单。野哥，侯金发在那边狠狠干砸价，你这边直接把价给抬上去了。他想把咱往下拖，你倒好，直接站到他够不着的地方去了。从今天起，回丰宴卖的就不是货了，卖的是牌子。哼，胆子不小。我让你来，你还真敢来。你想见我，我就来。陈爷，你不懂规矩，县城这口肉饭不是谁想吃就能吃的。你现在收手，我还能给你留条路。你要再往前顶，以后断的可就不只是货路了。侯老板，你前头几刀我都接了，假货你冒，我验合同，我早备案了。货路你赌，我分着走；混混你放，我送进去；门道你偷，我反手给你喂假法子；价钱你砸，我就把回丰县抬成牌子。你不是想狠狠干死我，你是在一步步逼我长硬骨头。你一个山里钻出来的，真以为靠几手小聪明就能在城里立住？侯老板，这城里的肉案子也不是你一个人想按就按得住的。以前这碗饭你吃得稳，现在我也能端。野哥，临县那边的货又加了2成，周边县又有2家酒店想谈，都点名要回丰洞高端县。野哥，咱这是要翻身了啊！你一个山里出来的，生意做到我嘴边上来了，你真当这城里的肉饭是谁都能吃的？小杂种现在厂子立住了，货也走出去了，再拖下去，我在村里都抬不起头。那就别拖，要动就狠狠干一瓢狠的。你啥意思啊？烧、棚子、草料仔，一把火给他断根儿。行，这回我看他还咋翻身。野哥也真是，这阵子把水缸、草堆、守夜都整得死严，难道还有人敢放火？着火了！大牛，着火了！来人啊！后山起火了！快救火！喂，谁呀？跑多！别让火窜到棚顶！二虎，再来一桶！赵大牛，幸亏野哥早备了水，不然今晚真完了。野哥，这肯定是有人下黑手。我知道，火是冲我来的。这一次，我要彻底把他们定死。这块地谁都别踩，灰、油、脚印儿全得留住。我昨晚就该狠狠追上去。追上去不一定抓得住，可这几样东西留下，早晚能对上人。昨晚谁先看到火的，谁第一个赶来的，谁看见黑影往哪儿跑了，一条一条全记清楚。记着呢，野哥。你昨晚在哪个位置？我昨晚提桶上山时，瞅见村后那条小路像有人影闪过去。我闻着那草垛边像是泼过啥油。野哥，这都明摆着是下黑手了，我真想现在就去周万奎家门口堵他。现在去堵，只能堵嘴。我要的是，让他以后想赖都赖不掉。秋月，我听说陈野那边起火了，货不会断吧？这要是真烧出事儿，回丰县那边还能不能稳？厂子没塌，货也没断，你们只认一件事：回丰县的货
照常上桌。外头谁爱放风随他们，你们要是信货就继续拿，要是只信风，那以后也别谈了。陈野，陈野，县里来人了。县里来干啥？说是有人举报你这养殖场水源有问题。火没烧成，这帮人又往水上动心思了。水源不合格，手续也得查。昨晚刚放火，今儿又查水，这帮人摆明了是往死里整咱。野哥，这要真查出点啥，厂子可就麻烦了。查可以，我自己提，当场取水，当场封样，当场验。你倒不怕？怕什么？不做亏心事儿，不怕鬼敲门。这水看着没问题。你手里拿的啥？狗东西！这是你在搞鬼！我的天，还真有人趁茶水间下黑手！我就是路过能把脏东西往水里倒？谁让你来的？我说是有人给我钱，说趁着检查的时候往水里撒一把，到时候你这厂子就臭了，真够毒的！刚才谁还在那嚷嚷水有问题？睁大眼看看，水没问题，问题是谁想借水整死我？陈野，县城那边出事了，你送去的一批货样，叫人说有问题。先查水，再坏货，这帮狗东西是狠狠干着咱招牌来。县城那边已经有人在传了，说回丰宴的货不稳，放半天就变味儿。今天要不查明白，后头的高端线都得受影响。那就当众查个清楚。不对，这坏掉的不像是一路送过去坏的，像是先搁住了。啥意思？表皮发黏，里头却没全坏，这不是一路颠坏的，这是先放住了，再拿出来顶包。送货时间对不上，咱们这批货上午就该入后厨，可这张单子上中间空了将近2个钟头。野哥，车是按时出的，路上也没耽搁这么久。中转点多了个人，这个名字不在咱原先交接的人里。我明白了，他们是把之前买到的真货故意放坏，再把这批新鲜的好肉换走，拿坏肉回来砸咱名声。不光是换货，他们还想让所有人都觉得回丰县的货自己就不行了。那就不是一般捣乱了，这是故意做局，砸招牌。把这个中转的人、签货的人、接手的人，一个不落，全给我找出来。好，我现在就去抓人。别急，先报警。别动！你不光是要查这一次，你是想借这条线把他们后头的人一锅端出来。他们不是总惦记我的大货吗？那我就再给他们备一批，看他们还敢不敢张嘴咬。野哥，他们上一回没坑死咱，这回指定还得盯外线那批重货。那就让他们盯。你想放风？把消息散出去，就说3天后我有一批重货要送往外线，谁要是动了这批货，回丰舰后头的高端线就得伤筋动骨。这不是把人往咱货上引吗？对，我就是要看谁先扑上。请，真正的货不会断。这2天外头要是有人乱放风，你们不要跟着慌。沈老板，我只认一件事，席面别掉链子。放心，掉不了。野哥，真货都先走了，明面这批就等他们来碰了。不是等，是给他们留个口子。先别走，我闻着这货味儿不对，要不打开看看？来了，这帮狗东西还是这套。再往前伸一下试试。都别动，都别动！不是爱查货吗？查呀，这回查到局子里去。野哥，他们真自己扑进来了。我都把路给他们留好了，他们不伸手，我还真不好收场。我这次不是防你们，是专等你们伸手。我就是做买卖的，手底下人乱跑乱动，跟我有啥关系？我更冤，我就是村里人，他们外头干啥，我哪知道？不知道，那我就一件件给你们念。
火是你们的人放的，水是你们的人想污的，货是你们的人换的，路上拦货的人也都交代了，名字、时间、拿钱的人都对上了，你还想说没关系？我不知道啊。进去。别嫌少！我这是干了啥呀？我这是把亲外甥往死里逼呀！侯金发、周万奎都进去了，这回陈爷总该歇口气了吧？换我早守着这摊子过安生日子了，仇也报了，货也保住了，还折腾啥？你们光我一个人赚不够。前头几场硬仗打下来，回风店的名头是立住了，可现在咱还只是能卖，还没做到能稳、能大、能长久。这还不算大，分得乱，人手散，货路也还不够稳。再往后，我不想只自己干，我要开个更大的盘。你想怎么开？成立回风店商业养殖中心。养殖中心？叶哥，你这不是把摊子再狠狠干铺大一圈？分栏饲养，统一喂养，统一收货，统一运输，统一给饭店供货，村里人按工种分钱。你这是要把全村都拉进来一起干？我要的不是我一个人抬头，我要的是让整个回风店都把腰挺起来。他说带全村干，口气也太大了吧？我看他摊子铺这么大，早晚得砸。叶哥，要不要我把他们嘴堵上？嘴不用堵，我让他们自己走进来。还商业养殖中心，他说的倒响，我看他能撑几天。摊子铺这么大，早晚赔个底抛天。哼，我才不去给他打工，还真把自己当老板了。工种板挂出来了，都看清楚了，谁会养就进栏，谁有力气就装卸，谁腿脚快就跑运输。我先把话说死，这不是我发善心赏饭，是谁干活谁拿钱，多干多得，少干少得，不干一分没有。叶哥，这帮人嘴上一个比一个硬，真看见前路了，比谁都快。人能招来不算本事，能让这帮人服规矩才算真开盘。哟，这不是前天还说我才不来打工的那个吗？陈爷，我想问问仓边那活还缺不缺人？你不是不来吗？我那不是嘴贱吗？想干活可以，先记名，但进了这儿就得按这儿的规矩来。行，我听规矩。我跟他一样干半天，凭啥我拿的少？装卸太累了，我不干，我去分拣那边。轻声，都给我闭嘴！活还没干明白，先学会算计了。这样下去不行，人是招来了，心全散着。我今天把话说死，进了这盘子就3条规矩：第一，干多少活记多少工；第二，出一次错扣一次钱；第三，谁坏规矩谁走人，不看亲疏。哼，都是一个村的，至于整这么死？我年纪大了，少干点咋了？你还能真把我赶走？以前村里混日子，我管不着，现在进了我这盘子，就得按我的规矩来。我跟周万奎家那边多少也有点交情，那更好。我今天就先拿你立规矩，回去，我这儿不养混工钱的人。陈爷，县城那边追加单子了，周边县里也有人打听长期合作。单子又加，可咱这边人手、仓库、运输都快挤满了。小打小闹已经装不下了，我得再往前顶一步。这边分拣还没完，那边车又等着走，再这么乱下去，早晚得出岔子。仓库也挤满了，货一多全堵一块了。光有厂子不够，我得把整个链子拧成一股绳。新建统一仓库，统一称重，统一分拣，统一出货时辰，统一运输路线，饭店供货单独编号。这样一来，货就不怕乱了。大牛，运输和护场你管，车怎么跑，货怎么护，你说了算。我能行。进货和人手调配交给你，谁偷懒谁乱套，你先盯住。行，我狠狠干，盯死他们。大妈，您这速度真厉害。
这可是咱村的大喜事儿啊，咱们得好好的庆祝庆祝。我现在跑一趟车顶以前，瞎混半个月，那就好好跑，别给回风剑丢脸。秋月姐，咋样？陈野，回风澳这块牌子，现在不光县里认，外头也开始认了。3年后，回风宴早不是从前的回风宴了。这批货先走外线，仓里那辆车下午再补。野哥，东线3辆车都齐了，户场那边我也盯过了，没问题。分拣那边麻利点，别让车等货，谁再磨蹭，我扣他工资。好嘞。周边2个县的新单又续上了，下个月量还得再加，这是合同。陈爷，生意都做这么大了，你俩啥时候办事啊？就是，货都铺到外县去了，嫂子还不赶紧抬进门？快了。陈爷，我刚从镇上回来，有个事你得知道，周万奎出狱了。回来了，小点声，别沾上他。这小子真做成了。我的天！我错了，我不是光想挣钱，我是见不得你比我强，我就是让那点脸面、那点横劲儿把自己拖沟里去了。哎呀，我不求你原谅我，只要你给我条活路吧，啥活我都愿意干。舅舅，活我可以给你，仓库正好还缺一个管理员，舅舅你可以去试试。行，我看仓库。我一定帮你看好。野哥，仓库有人看了，那你这婚事儿是不是也该办了？酒满上，今天我野哥大喜，谁都不许空杯。我还记得那会儿，咱家穷的连顿整饭都凑不齐。我就怕你这孩子一辈子抬不起头。以前我这个当爹的没本事，眼看着你受委屈，让人踩，我连句硬话都说不出来。可今儿我能坐这儿看你成家，看你把全村都带起来，我这辈子值了。以前我总想着争一口气，后来我才明白，人活着光争气不够，得把路走出来。自己走出来不算本事，能带着一村人都走出来，那才算。